大家好，我是大卫，欢迎您来到我的频道。今天视频的主角是世界上最受欢迎的观赏鱼之一——泰国斗鱼，也叫暹罗斗鱼或五彩国鱼，它的英文名是 Betta splendens。本期视频我将从多个角度分析泰国斗鱼为什么会成为世界上最受欢迎的一种观赏鱼，为大家呈现这种美丽生物的发展历史。现在流行的泰国斗鱼几乎都是人工培育的品种，其特色为体型小、体色艳丽、鳍形变化丰富多样，展示及泰国斗鱼具有更加饱满和飘逸的鱼鳍形状。不过这些特征主要集中在雄鱼身上，各个品种的雌鱼基本都是胖嘟嘟的可爱模样。能够成为广受欢迎的观赏鱼，泰国斗鱼具有多个吸引人的地方。泰国斗鱼第一个吸引人的地方在于其雄鱼具有的搏斗特性，特别是成年的雄性斗鱼通常是独居的，会与进入其领地的同性展开激烈的搏斗，带给人们很高的观赏性和娱乐性。在打斗开始的时候，雄鱼会将鳃盖张开，并将胸、腹、背、臀、尾鳍都全力展开，而且会不断抖动鱼鳍，身体也会不断摆动，向对手展示自己的强大威武。搏斗过程中则会撕咬对方的嘴和鱼鳍，鱼身上的颜色也会随着打斗过程不断变化，充分满足了人们好奇娱乐的天性。最早在1000年前，泰国斗鱼就开始了人工驯养，使它成为人类最早驯养的鱼类之一。谈到泰国斗鱼第二个吸引人的地方，就离不开泰国斗鱼在国际上的推广。因为第二个吸引人的地方就是五彩斑斓的颜色和变化多样的外形，这些引人之处都来自其推广到西方世界之后。泰国地理位置优越，使其很早就成为了贸易和文化交流的中心。泰国斗鱼真正流传到西方国家，是在泰国拉玛三世国王时期，也就是1788至1851年间。1840年，拉玛三世将一些珍贵的斗鱼送给了在孟加拉医疗部门工作的丹麦医生西奥多·爱德华·坎托 （Theodore Edward Cantor）。1849年，坎托发表了第一篇描述这些鱼的有记录的文章，并将它们命名为 Macropus pugnans。1909年，英国鱼类学家查尔斯·泰特·里根发现有一个相关物种已被命名为 Macropus pugnans。因此将驯化的泰国斗鱼重新命名为 Betta splendens， 意为辉煌斗士。最早对于泰国斗鱼的培育主要集中在提高斗鱼打斗能力方面，在欧美国家流行后发展出对于观赏性的培育。野生斗鱼的颜色通常为绿色、棕色和灰色，而且各鳍都比较短。观赏性培育最早来自西方爱好者和生物学家。1927年，德国发表的一篇文章，描述了一种具有长而流畅鱼鳍的沙尾品种斗鱼，表明了对于斗鱼培育在观赏性方面的重视。20世纪50年代，一位美国饲养员创造了一种更大、鳍更长的照尾鱼，而在1960年左右，印度饲养员发现了一种基因突变，允许有2个尾鳍，产生了双尾品种。在那10年内，一位德国饲养员创造了3角尾，其特点是其更宽的三角形鳍。1967年，一群斗鱼饲养者成立了国际斗鱼大会 （IBC）， 这是第一个致力于泰国斗鱼的正式利益团体。IBC 的目标是培育更健康、鳍和体型更对称的品种，并强调动物福利。说完外观，第3方面再来谈谈泰国斗鱼另一项绝技。那就是它们可以通过吞咽水面上的空气直接吸取氧气，这样它们几乎不受低溶解氧的影响，可以在很小的容器内存活。这里特别强调，小容器存活只适合贩卖或运输途中，要让鱼健康生活，还是要提供足够的生活空间和适合的环境，比如斗鱼喜欢的浮水植物。泰国斗鱼的这项绝技源于其具有的辅助呼吸器官——迷鳃，也叫褶鳃。分类学上，泰国斗鱼属于攀鲈亚目丝足鲈科的薄鱼属，
在我的印象中，攀鲈、目的鱼生命力都是很顽强的，最有代表性就有能翻山爬树的攀鲈。有了这个特性，更有利于泰国斗鱼在贸易中的运输，以及降低了爱好者的门槛，即使环境不佳，也不至于在短时间内死亡。第4点在于泰国斗鱼对于水的要求也不高 ，pH 值一般来说6.5到7.2都可以适应，温度在20至30摄氏度就能健康生长，最佳温度在24至27摄氏度，极端情况可以短时间耐受低至5摄氏度、高至35摄氏度的水温。通常每周换水1/3，每条成鱼饲养不少于1升水，这样与其他观赏鱼比较，很小的容器就可以饲养。很多爱好者都是收集很多品种一起饲养，这也是其成为最受欢迎观赏鱼之一的又一个重要因素。第5点就是繁殖非常容易，泰国斗鱼适宜的繁殖温度在26至28摄氏度，在寒冷地区，只要有合适的加热设备，冬季都可以繁殖。推荐30×20×20厘米的容器作为繁殖缸，甚至用塑料盆也是可以的。这一段视频是2014年冬季，我用34×22×12厘米的塑料保鲜盒繁殖将军斗鱼时拍摄的。只要在繁殖箱提供足够的水草，便于母鱼躲藏，选取的雄鱼状态够好，很容易就能繁殖出几百条小鱼。泰国斗鱼的繁殖时，雄鱼在水面吐泡泡筑起一个泡巢，雄鱼与雌鱼会在泡巢下面交尾，雄鱼弯曲身体将雌鱼抱住，雌鱼排卵，雄鱼排精，鱼卵会向水下沉，雄鱼将下沉的鱼卵和已经沉底的鱼卵用嘴叼起来送到泡巢。为了避免鱼卵无法被雄鱼拾取，繁殖缸不要有底沙和其他影响雄鱼拾取鱼卵的障碍物。产卵结束就可以捞走雌鱼，单独让雄鱼照顾鱼卵的孵化。雄鱼会吃掉未受精的鱼卵，一般不超过36小时，鱼卵就可以孵化了。小鱼刚孵化24小时内一般不会平游，雄鱼会将从泡巢掉落的小鱼送回泡巢，过了24小时就可以将雄鱼捞出来，小鱼未孵化的丰年虾就可以了。第6点就是目前养殖的泰国斗鱼是高度人工培育的品种，产生了多种多样的颜色和鱼鳍形状，使其获得了水生世界的设计师鱼的绰号。泰国斗鱼主要的颜色有红色、黄色、橙色、蓝色、绿色、紫色、白色、黑色以及彩色等。依据颜色及身体图案分类的品种有超红、超蓝、大理石、锦鲤、糖果、暗星等等。经过培育，泰国斗鱼的尾巴也变得多样，常见的有冠尾，也叫狮王，鳍条延伸至鳍膜之外，使尾部呈现出皇冠的外形，也类似雄狮的头部鬃毛。半月的特征是尾鳍呈地形，形成180度角，超过180度的也叫超半月。还有类似野生种的将军斗鱼，其特征是个鳍较短，身体非常粗壮。另外还有马尾、双尾、象耳等许多品种。不仅如此，根据流行趋势以及人们的喜好，新的品种还在不断被培育出来。这种不断创新也是泰国斗鱼能够成为最受欢迎的观赏鱼的重要因素之一。综合而言，泰国斗鱼之所以成为全球最受欢迎的观赏鱼，是因为其具备多重引人入胜的特质。这些特质包括出色的好斗本性、绚烂多彩的体色、多样且独特的鱼鳍外形，能够直接吸取空气以满足氧气需求，卓越的适应能力适应各种饲养环境，容易繁殖的特性以及不断涌现的新品种，这些因素共同促成了泰国斗鱼成为全球最受欢迎的观赏鱼之一。感谢您看到节目最后，节目中有不对的地方还请您留言指正，也希望您能订阅我的频道，期待与您在下一期节目再见。